我用的 vivo XF-D3 这个折叠手机，花7000元人民币，相当于1400美元左右买的，还花300元人民币买了手机壳。这个折叠手机买了1年半，但最近1年我都放家里不带出门用，因为我有3、4部手机，所以这部折叠手机在家也很少使用，最多1周用1、2次。这么算，我纯使用的时间就2个月。我对这个折叠手机很少用，用的也很爱惜，我对它没有任何人为损坏，手机也没有进东西。前2天看视频，折叠手机突然坏掉了，屏幕上列出来一条光纹，明显是手机质量太差才会这样坏掉。我去找 vivo 售后中心要求维修， vivo 拒绝免费给我维修，然后我就找到社交平台，中国社交平台叫小红书，发小红书笔记，客观描述我的手机质量问题。然后 vivo 也在小红书上联系了我，他联系完之后了，小红书就对我发出文字警告，警告我不许再发产品质量的问题，再发的话就封杀我的小红书账号。我真的非常愤怒， vivo 手机公司不花钱去维修他们的质量差的手机，反而花钱去找小红书做公关来警告威胁我。